你刚讲了戏的累积，好，然后呢，大家再回想一下，我刚刚讲过戏精元的拉筋过程中，前面讲过，拉出来精元本身就已经有掺杂，那累筋的话怎么办呢？根据需求，是应该在累筋过程中也要有掺杂，所以基本上形成的累筋层呢，通常也不会是希望是纯的 signal， 通常也会希望有掺杂进去，哦，变成一个 N 型的累筋层或者 P 型的累筋层。而刚刚讲过，根据累筋的机制，我累筋层所要掺杂的东西可以跟下层不一样没有关系，可以不一样，哦，可以累筋不同的掺杂物进去，只是说在累筋的过程中要用什么呢？我们要累积的是细这个材料，所以我使用的是色类，或是单构色类，或是那个曲托色类，哦，但是我的掺杂物要用什么呢？如果今天各位要掺杂的是五族元素，五族元素的掺杂物有两个可以选，一个是 arsenic， 那你就选择 ASH3， 一个如果是 phosphorus 0，那就是用 TH3， 一样，等于是什么呢？你在通气体的时候，你除了通散链之外，你这个 ASH3 或者 pH3 就要同时通进去，只是流量的比例气体比较抓好，因为它会有浓度的差别，哦，这种这是掺杂物的 precursor， 掺杂物的群的气体，掺杂物的气体的流量如果越多，那你掺杂的度就会越浓，所以要控制这个的气体流量来控制这个累积层的掺杂物，哦，所以它就会吸出这个，然后进入到你的在沉积细原子的时候，它去跟你的细原子做间接，哦，然后就会产生掺杂的累积层。那如果你要掺杂的是三族元素变成 P type 半导体呢，就是 B2H6，哦，用 B2H6 就可以掺杂 boron 进去，哦，就可以掺杂 boron 进去，哦，所以在累积的过程中，你除了散链之外，你也会使用掺杂物的气体，同时通进去高温腔体里面，哦，让它吸附到细晶圆表面，然后产生裂解，哦，形成你的副产物要留下，然后再产生间接。所以整个累积的过程，哦，它分为什么呢？气体分子就是我们的原材料，气体分子通进腔体之后，它先扩散到晶圆表面，然后吸附在晶圆表面，然后在高温的裂解分解后，副产气体的分副产物吸出，然后固态的副产物留在晶圆表面去跟细的间接产生化学反应，间接在一起产生化学反应，附着在表面，好，然后跟其他原子产生化学键，好，所以一般就会化成这样的卡通图，好，你的单波彩类进来。ASH3 进来，然后一起都吸附在表面，而在表面的高温呢，会形成气态 H 泄漏，气态 H2 吸出，那留下 arsenic 跟留下 silicon， 那这个这两个原子呢，在高温的时候会在表面移动，去寻找能量最低的位置，产生间接停留下来，这样子，就一层一层一层，哦，累积上去，哦，而且都是单一晶相。单晶的结构就这样子，是这样。但你以为累晶真的这么简单吗？其实累晶的制程是非常不好掌握的。为什么呢？你会看到累晶的化学反应呢，可以分为两个区间。这两个区间是什么意思呢？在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呢，是怎样呢？温度比较低就代表什么？我们刚讲过，整个累晶的过程是什么？气体通进腔体之后，要扩散到表面吸附，吸附在表面之后呢，才会裂解，然后再产生化学反应，形成间接变成薄膜。所以呢，整个过程中就分为什么呢？气体扩散要吸附到表面，表面接收到这个分子之后呢，再发生裂解，产生化学反应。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呢，化学反应比较慢，代表什么呢？后面的气体分子已经跑到表面了，而我原来已经在表面气体分子还没有反应完。它就变成怎样呢？你气体来的越多也没有用，你要等我表面反应完了才在反应后续的气，这就叫做表面反应区间。可是，在温度高的地方呢，表面反应的很快，你来了一个我就吃掉一个，你第二个还没来，我就空在那边等你了，
所以变成我的薄膜的生长速度就是由你气体流量所控制的，因为我温度够高，我表面反应都快，变成你只要一来我马上反应，就来看医生，我医生看病看得慢，后面的病人累积了一堆都还没有看病，看病就是化学反应，而我温度一高，哇，我看病的速度很快，你来一个病人看完了，我门口永远没有在等挂号的病人，因为我都反应完了，就要等你下一个病人过来挂号，就是这样子，所以分这两个区间，但这两个区间各有优缺点。基本上，如果操作在一个区间，有一个缺点是什么呢？当你温度很高的时候，会发生一件很悲剧的事情，就是什么？我照理说，我的气体分子进来之后，我要先扩散到晶圆表面吸附住，再发生化学反应，这样它才可以形成固态的膜在晶圆表面嘛。可是如果你的温度太高，使得气体进来，我还没吸附到晶圆表面，我在空气中就裂解了，那就产生了一些固态原子在空气中表面，那就会形成很多的微粒，那就变成污染物了。它就反而不是，它就没有办法好好的在表面形成间接变成薄膜，它在空气中可能就成核反应，变空气中的薄膜，它就算掉到你的晶圆表面，它也不会跟你的晶圆表面产生很好的间接，那就变成污染。那如果在低温的制程呢，我的温度低到什么呢？我产生裂解了，可是我的晶圆表面温度不够高到让它可以去找到好的人好的间接了，我可能跑到一半我热能不够了，我遇到这个不好的间接的时候，不好的间接就停在这，我没有足够的热能让它再往旁边跑去跟比较好的间接在一起。因为分这些气体分子到晶圆表面之后，它还是需要能量让它去移动，去找能量最低点好的间接去产生反应，形成中加点。可是如果你的温度太低，你就没有办法形成好的单一间接。所以温度低的时候呢，它沉积出来的膜会变成多晶系。大概在600度左右是多晶系，如果在550度以下，可能就变成杯晶系。你还是会是一个薄膜沉积，但是它就不会是排序很好的是一个间接，因为你的温度不够，热能不够，让它没有办法好好的去找对象，好好的间接。所以温度低就变成杯晶，再来是多晶，再来才会变成单晶。而太高又反应的太快，这就来了。反应太快有多好？反应太快除了在空气中成核之外，我就算到表面了，我反应快代表什么呢？你万一我来不及跑到对的位置，我就马上反应完，我就停在那里，这辈子我马上停在有缺点的地方就间接住了，我反应发生完了，因为温度够高，我就随便将就，我不需要慢慢的等去找出对的人，所以控制车控制哪里也很重要。所以累积是一个跟制程条件环境非常敏感的过程，这些课程都会提到。所以在累积的过程中，太快跟太慢都可能会产生缺陷。比如说温度太高，表面成核啪变成一个微粒在这里，那后面的累积就很不好累积了，诸如此类的。累积程中还是有缺陷，所以累积要好好的累，慢慢的累。你太快的累不好，太慢到无法累成单晶也不好，所以这个很靠技术的，所以一个好的晶圆可以卖比较贵一点。晶圆要大家知道，你向制造商买晶圆，晶圆是有分等级的，就跟牛肉有分 A5 和牛 A1 A2 跟 Blue 牛的差别，买晶圆跟买牛肉是一样的，它有分等级，有分部位，有分热眼，还是非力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就像刚刚讲的，一根金柱，刚刚讲过，一根金柱生产出来，我们前面讲过，金柱本身已经有三大了嘛，在这里，这根金柱拉完之后就会发生，请问，我们就讲掺杂物好了。最均匀的地方会是哪里？应该会在中间，最表面的地方、最尾巴的地方或最头的地方，那个掺杂物的浓度可能偏浓或可能偏淡，不一定。可是中间的会是最均匀的。所以呢，先不要讲这个切角，切一切来不要，
整个晶圆呢，头跟尾的组织的 range 掺杂物的浓度变化量，哦， range 会不一样。这边的组织变化可能比较大，这边的组织变化可能比较大，因为中间的组织变化比较少，代表中间的晶圆切出来片跟片之间的稳的掺杂物稳定度很高，头尾比较低，所以这两侧卖的就比较便宜，这边卖的就会比较贵，比较贵。好，再来，在切的过程中，你可以确保每一片都切得很平吗？有些片在切的时候可能弯了一点点，这就要卖的便宜一点。哇，切得很漂亮的，就会卖得比较贵。所以当 wafer 晶圆切完，最后磨完之后，它会去测量，哦，比如说它的掺杂物浓度的均匀性，也就是电阻值，电阻值的变化量。表面平整度、弯曲度、缺陷密度、表面的颗粒什么，就可以把它区分成，它可能是 dummy wafer， 或是 test wafer， 或是 prime wafer。一提到 prime 就知道 prime 是一个高级的名词，哦 ，prime 就是最高级的，再来就是 test， 再来就是 dummy 就有点被当垃圾一样的看待它，哦，就比较低的。所以晶圆本身也有分价钱，啊，也有分部位。不同部位价钱是不一样的。讲到这，大约就把我们这一章节所有的重点都讲完了。知道这些重点之后呢，课文上面讲了很多其他的衍生的知识，各位应该就看得懂。了解目的之后，去看他讲的其他东西就看得懂。比如说，在半导体里面最常使用的气体是。氮气，因为氮气的话是用来吹，就是怎么样？就是如果你表面怕有脏东西附着，你都用氮气去吹。哦，那为什么是用氮气，而不是用其他的气体？那因为氮气，首先氮气，第一个含量比较多，第二个它比较安全，因为比如说氢气，氢气是会燃烧的，氢气是会爆炸，就好像做热气球，有没有？哦，做那种气球会飘的，早期用氢气，可是氢气用不好会爆炸，所以后来都改用氦气。哦，氦气是多氢气，但比较贵，又比较少。哦，那氮气是很便宜，而且化学活性又低，比较不会发生反应。氮气发生反应可以高温，七八百度，升到一千度以上，它就有机会跟气反应。哦，所以氮气是最常用来吹清除。晶圆表面有各种污染的，因为它稳定充足，大气中有 78% 的氮气，只要你的温度，这种温度不要超过1000度，它都是稳定的。那累积的趋势呢，慢慢会朝下低压，为了累积好的，我温度不敢太高，可是温度涨不高，又怕它涨得太慢或累积的不好，那另外的做法是什么呢？降低腔体压力。腔体压力一低，它反应速度就会比较慢。所以在同样的温度之下，在同样你还是可以给它高温，但是它的速度就会因为气压低而慢下来，它就可以去好好的间接它。哦，所以在高温的情况下，你温度不好控制，那你不如就维持高温，但是把气压降低，气压降低来减缓它的生长速度，它就可以间接的比较好。所以现在都使用高真空的腔体来做内径。都使用低压的方式去做累积。那还有一种累积叫做选择性累积。什么叫选择性累积？今天如果我要累积硒，可是呢，我只想在特定的地方累积硒，不是整面的都要累积，有什么做法呢？就像这样子，我这个硒基板上面有二氧化硒，哦，被二氧化硒遮住的地方，当我通筛内进来。细碗进来要做累积的时候，细它只会去找细去产生间接累积出同样晶格常数晶格排列的细，所以在二氧化硒上面就不会累积到。哦，所以绝缘层二氧化硒是一个很好用来做那个差异化的一个好的薄膜。我在做累积的时候，我是整片基板下去，可是整片基板下去呢，这里是二氧化硒，只有这里会露出细。而累积的时候呢，细原子只会去找细原子，下面细原子去做累积，所以它只会在这个地方做累积。这个叫做选择性累积，代表什么呢？它会选择底部的材料，底部的材料只要不是细的，是二氧化硒的，它就不会累积，因为二氧化硒的晶格常数很大，细的晶格常数才符合这细原子去
做这个，它的化学呢才会比较弱，位能比较弱在来在累积。而这种选择性累积呢，在45纳米的时候被疯狂的使用什么呢？抑制材料的累积。对于先进半导体元件 PMOSFET， 它的 substrate 会改使用 silicon germanium 材料。它是怎么做呢？它是将细的基板这个地方呢，使用干式蚀刻加湿式蚀刻挖出 silicon 的凹槽，然后累积。而它累积的材料不是纯的细哦，是细跟褶，它同时通细跟褶的前驱物。就细跟褶的原材料，细跟褶相关的化学气体进来，然后呢累积出细褶合金，这个细褶合金就会沿着 silicon 的晶格方向累积上来。但是要知道，细褶合金 germanium 跟 silicon 相比，碳细褶其千嘛，褶的原子序比 silicon 来的大，代表什么呢？你可以想象它的原子颗粒，原子比较大颗一点，原子序的话也比较大颗。所以锗晶体跟细晶体它原子之间的距离不同，锗因为比较大颗，所以原子跟原子之间，原子中跟原子中间的距离是比较远的，细是比较近的。所以细锗合金它原子跟原子之间的距离就介于细跟锗之间，如果你今天用的是纯锗，它就很难很好的间接在一起，因为原子间距不同，它在接的时候就可能会产生断键。因为有了间距大，有了间距小，间距小了，发现它这一颗在这里，这一颗在这里，可是我这两颗在这里，我就有一颗间接不到。我这颗跟它间接的时候，这颗跟它间接不到，我知道在下一颗再跟它间接，那就会产生很多的断键。所以呢，为了避免晶格常数差异过大，一般允许最多5%的差异量，就晶格常数相差5%，你还是可以勉强的跟它间接，只是你的间接会歪掉，但是还是可以产生间接。这种间接就是要我们前面讲过，这叫做 strand bump， 有应力的间接，有应力的间接。而这种 strand bump 就很常使用在这里。比如说，这下面是细原子，细原子是橘色的，原子之间间距很小。然后呢，蓝色是锗原子 germanium 原子很间距比较宽。如果你就这样锗跟细直接接在一起，就会产生很多的断键。所以纯锗跟纯锡很难开就直接接在一起，中间要有一个缓冲层是什么？先锡，然后锡锗，而这个锡锗是锡比较多，锗比较少，变成什么呢？我勉强可以接在一起，但是这个接在一起的间接已经歪掉了，已经歪掉了，但还是可以间接，至少没有断键产生。好，然后呢，我的锗的浓度再多一点，锡的浓度再少一点，慢慢就排好，慢慢排到锗。所以它是从细变到细者，再变到纯者，它会需要一层一层的渐变，要让这个晶格常数落差，让它变化不要那么大，让它慢慢的被拉扯，对，就像松紧带一样，慢慢的拉开。那这样它就会创造出什么呢？在上面呢再累积细，啊，就会变成拉伸的细，这个就叫做应变性 （strengthening）， 因为这个细跟原始的细已经不一样了。它是原子间距比较大的细，而原本的单晶丝是原子间距比较小的细，而这里面的原子间距比较大的细。而原子间距比较大有什么好处呢？细原子的间距变大，对于电子的等效质量会比较低，代表电子容易加速，电流会比较大，但对电动不好。对电动而言，它希望相反，它希望是压缩的应变性。对于电子而言，它希望是拉伸的应变性；对 PMOS， 对电动而言，它喜欢是压缩的。所以呢，前面刚刚讲到的细者这个，为什么这里会想要用细者呢？因为它最后做成了 MOSFET 长这个样子。这是一个32纳米以后的 PMOSFET， 你会看到。中间是 silicon， 两边是 silicon germanium。我前面讲过 ，silicon germanium 的原子颗粒比较大颗，所以它倾向于塞进去之后，它想要向外膨胀，因为它比较大力，它多量。germanium 比较大力，所以 germanium 放进去之后塞进去，它其实是被压缩的，因为它其实是比较宽的。你一把它压缩在这个小的里面之后，它就想要向外面施力，向外面施力。germanium 想要向外面施力，germanium 想要向外面施力。
那 get 以下的通道的细原子就等于这里向它施力，这里向它施力，它就会被压缩。所以中间的通道的 silicon 的 silicon 之间的间距被压缩了，所以这里就变成硬变性了。它被压缩之后呢，因为间距变小了，它有助于提高电动的蒙面，也就是它可以降低电动的等效质量。在同样的电场、同样的作用力之下，电动可以跑得更快，电流可以更大。这是硬变性的技术。好，我只告诉各位，累积层在 MOSFET 当中最常用到的就是用来改变电子通道里面的原子之间的排列，可以使用 SOJ 改用比较大颗的 silicon germanium， 也可以什么呢？我整个系通道改用硬变系，但是这部分比较少在做了，没有在量产啊，比较没有在用先进半导体在用，也有在用硬变系，只是现在比较没有在用这个，这个比较少人在做。比较多人啊，要说已经用在量产上的就是这个，这就是量产的晶圆，量产的这个制程技术就使用了这一种，它的用的是累积的成长，所以累积系还有什么好处呢？我们刚刚前面讲到，还只是当做 wafer start， 当做要制造电晶体的起点而已嘛。那现在告诉你，累积的技术不只是用在晶圆制造的起点。它用在很多半导体制造到一半的时候，它会改用，想要产生不同晶格、不同应变的原子啊、原子之间的间距，它想要产生磁圈来增加蒙面，然后产生拉伸应力，或者是改善电流啊、改善驱动电流的大小跟速度啊，诸如此类。所以对于 NMOSFET 而言，它希望有的是伸张应力，通道的原子间距离是大；而对于 PMOS 而言，它希望的是压缩应力，它希望原子间的间距是比较短的，它可以提升电动的蒙面。所以电子跟电动它们所需要的应力是不同方向的，是不同方向的。所以在制作 CMOS 技术的时候 ，NMOS、PMOSFET 同时在制造的时候，你如果只用单一组织圈，那就会对 N 好对 P 就不好，对 P 好对 N 就会不好，好，所以你要选择性的使用，会选择性的使用。所以像这种选择性的 AP， 在累积 silicon germanium 的时候，它只会用在 PMOSFET 上面 ，NMOSFET 不会使用这个技术 ，NMOSFET 会额外使用拉伸的应变层来把这里的晶格拉开。对 PMOSFET 它需要时间准备去挤压，把自己的晶格常数压缩，原子之间间距压缩。对于 NMOSFET 也，它需要原子之间间距越大越好，所以它增加一层 nitride SiN 淡化系，然后这淡化系呢热胀冷缩之后呢，它会缩起来，热胀冷缩一缩起来，它就把这里的晶格往外拉，因为它自己要揪起来，这样子，所以。硬变的技术后面会讲到，这讲到什么？薄膜在沉积的时候会有所谓的杨氏系数，或者是说热膨胀应力系数。薄膜在沉积的时候都是在高温的时候沉积，沉积完之后总是要降到室温拿出来嘛，所以在从高温降到室温的时候就会有热胀冷缩。如果今天你呈现薄膜的膨胀系数比 silicon 的膨胀系数来得大的话，那我一回到室温。我缩的程度，说你自己缩的程度还要更多，所以这层薄膜就是这样，这层黑色的薄膜在高温的时候沉积，跟 silicon 沉积上去之后没有应力，两个体积刚刚好，可是，一降到室温的时候，两个都想要热胀冷缩起来，可是一个缩的比较多，一个缩的比较少，那就会发生什么事情？这层缩的比较多，它缩的比较少，代表它降到室温的时候它还想要缩，而它缩的没那么小，它等于是不让它缩那么小，但它自己很想缩。他想说，就会让牵扯旁边的 silicon 被他往旁边拉扯，一拉扯，中间的 silicon 的间距就会变宽，那他就会有拉伸应力，而这个就刚好相反，他会膨胀，想要挤推，变成有压缩应力。那一直走到更先进的制程技术呢？有些公司开始使用。C 跟 Carbide，C 跟 Carbide 对 NMOS 而言，
因为 PMOS 有九奈米给它压缩，而 NMOS 呢前面是用 nitride 可是 nitride 当尺寸越来越小的时候呢，因为元件尺寸太小，这层薄膜也太薄了，那个应力又太小了，不像这个是直接挖空这两块填进去之后，这应力可以很大。可是使用刚刚那个黑色薄膜的话，当薄膜很薄的时候，它应力就很小。所以有的公司就提出说，我干脆也找一个像 C9mm 一样 ，C9mm 是比较大颗，那我可以找一个比较小的，那它站上去的时候，它就可以缩的比较紧，它可以往外拉了。就有人想到使用 silicon carbide 碳化系。silicon carbide 的原子序应该说原子碳比较小， silicon carbide 就是比较小的，所以放进来之后它会比较小，它会想要往内 Q 起来，往内 Q 起来就把这中间的原子的间距拉大，就做到。所以呢，又有人开发出累晶 silicon carbide 的东西出来，只是目前大部分半导体的技术使用了 silicon 90年，但不见得会使用 silicon carbide， 这个还没有被普遍使用。但是有人提出这个技术出来，好，所以以上就是这个章节在教导各位半导体制造技术当中，半导体元件要开始制造的时候，首先它的原材料是一个 wafer 是怎么产生的，而在实际先进半导体制造技术的时候，又不是一个 wafer 切完就拿来用。并不是，而是还会有额外的累晶层，确保元旦制造的原材料表面是完美排序的原子。而这个累晶层的技术呢，又还可以应用在什么呢？应用在 substrate 的累晶上面，或者是整片 silicon 直接累晶成一个原子序比较大的，我叫原子间距比较大的材料。但是前面有讲过，原子间距比较大的适合 N 倍，不适合一倍。所以你如果想要使用应变器，那通常就会局部的使用在 N MOSFET 的地方，会使用应变器的技术，而 P MOSFET 就不会使用那个应变器的技术。因为我们前面讲过 ，P MOSFET 需要的是伸缩跟压缩应力，它需要原子间距变小，所以像这种应变器的技术，最后拉的比较宽的，它适用于 N MOSFET， 所以 P MOSFET 它就不会这样做。所以如果你硬要这样做，就知道怎么样选择性累晶。你在 P MOSFET 地方成长一层氧化物盖住它，在 N MOSFET 地方呢去累晶这样应变性，然后再把这边的 SiO2 剥掉后，就变成 P MOSFET 没有应变性，而 N MOSFET 有应变性，可以。但是要注意到，你做任何一种差异化或客制化做一个技术进去，都需要制造成本。所以呢，越先进的制程技术，成本越贵。所以。并不是每一家 IC 设计公司都玩得起先进半导体制程技术，所以像这种什么16奈米、10奈米、7奈米制程技术，只有有钱，而且它的产品高单价，而且它的效能需要用到这么强大、这么小的元件的产品，才会用到先进制程技术。换言之，大部分的电子产品、电子晶片，超过80%以上。不需要用到这么前端的制程技术，只是越前端的制程技术，它的获利比较高，越旧的制程技术，它的毛利就比较低了，因为大家都会做嘛，人人都会做，那你就没办法喊出太贵的价钱卖。所以呢，像现在什么台积电，它的先进制程技术7奈米制程技术，它的毛利就非常高。它的毛利可能高，它的卖价可能是成本的2-3倍、2倍、3倍以上。可是当有第二家做出一样的东西的时候，它就只好降价，因为它就不是唯一的嘛，就会有价格竞争。而如果今天你做的是一个大家都会做的，连中国大陆都会做的制程技术，你就没办法比较贵啦，你就知道便宜卖，但不可能赔本卖，就是这个样子，所以你就知道。半导体这个行业门槛很高，因为它需要的资金太庞大，而且先进制程技术的开发要花太多钱。但是一定要做到先进制程技术才能够赚大钱吗？其实不用，不用。我最想举例的就是像什么呢？就好像麦当劳跟丹丹汉堡的差别。麦当劳的话店很多，市占率第一名；丹丹汉堡是在我们南台湾有，但是你光去买丹丹汉堡，比如整个盐城区就一间，
麦当劳可能更多，或者说整个高雄是麦当劳很多间，丹丹汉堡才几间。但是丹丹汉堡，销售量、销售而言，一个是100间的公司，一个100间分店，一个只有10间分店。而这10间分店，我就已经卖不完了，就是我已经卖，我就是卖到不够卖了。那我需要去跟麦当劳抢更大的市场吗？不一定嘛，对不对？这就是给各位概念。如果是做生意的话，你如果因为就是追求最前端技术，可是万一没有抢到第一呢？现在这个开发技术是，你只要没有抢到第一，你连第二都没得当，因为第一会吃掉大部分所有的甜头吃掉，你第二做到了，可是你的成本就拿不回来，因为价钱就已经降下来到你拿不回的80%。可是如果你做你原本就已经在做，已经不需要开发成本的东西了，然后你一定是比你成本高的价钱卖掉，你一定是赚的，那你就是稳赚不赔嘛，你只是赚的少一点而已嘛。你只要自成维持满载，你的产能维持满载，你就稳稳赚了。所以这就会有不同的策略手法，这就是为什么后来走到7奈、走到14奈、走到10奈技术的时候呢 ，Global Foundry。然后呢，联电、中芯半导全部都说我不再往下做了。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这新闻。走到先进制程技术呢，已经有很多家公司举白旗了，说我不再跟你拼萎缩了，我真不再跟你拼微小化了。所以现在还在走萎缩，还在走微小化，只剩下 Intel、Samsung 跟台积电，其他的全部都没有说要再往下去竞争，都没有。好，讲给各位了解一下这个。好，所以我们这礼拜讲到晶圆制造，我们下礼拜开始就进入到各位已经买到做好的晶圆了，下一步开始要做加热制程，开始要做热氧化的步骤。好，我们这礼拜到这边，我们下礼拜开始进入下一个章节。我希望一个礼拜一个章节的速度，这样就有机会上完这一本书了。好，先到这边。